嗨，大家好，我是 Chef Don， 今天要用 EcoPad 教你煮一道香料鸡腿奶油酱。我们的全鸡腿呢，解冻后在上面开四刀，之后我们就把我们的调味料把它加入腌制，有这个辣椒粉，有我们的盐，有我们的蒜粉，还有我们的 Rosemary， 给它搅拌均匀。这时候加入我们的油，腌制个15分钟就可以放入我们的空气炸锅。腌制好的鸡腿，我们把它放进我们的空气炸锅，用180度给它15分钟。现在来煮我们的酱汁，准备一个平底锅，加入我们的油，把我们的洋葱切成丝，切成片，先翻炒它2分钟，到它焦黄色为止。炒了2分钟的洋葱，我们接下来呢，把我们的马铃薯片把它切成片状，把它加进去，炒大概3到5分钟。炒到我们马铃薯呢大概要熟透之后，我们就开始把我们的鲜奶油把它加入，接着加入我们的糖、我们的盐，还有我们的黑胡椒，煮1分钟就可以熄火起锅了。煮好的料我们先摆碟，接下来呢，烤好的鸡呢我们把它摆在上面，再淋上我们煮好的这一个奶油酱就完成啦。香料鸡腿奶油酱，这么容易做的料理你还等什么呢？煮出那么美味的料理，你是不是想要试一下呢？把我们的 EcoPad 带回家，你也可以哦。